我民进党这样批判政府也批判就是说谁该批判就批判谁嘛。现在他是最大在野党那照理讲，对于政府对执政党都应该有很大的这个监督的责任那也不能应该让支持者失望所以既然他们要我去，那我就去。所以赵先生以后会不会减少对外批判国民党，而是用这种内部交流的方式？那我经常去中常会不会了。基本上我批判我是有话直说的最近大家看到，我不是只有批判国民党对不对？我民进党这样批判政府也批判就是说谁该批判就批判谁嘛，本来就是这样子而且实际上我现在是媒体人那媒体本来就是天生的这个，你说反对者也好，在野者也好，他就是要批判的，有什么好批判呢？有则改之嘛，没有的话你就说来出来澄清，说我没有，我赵涵讲的是错的，出来讲那有的话就改所以我觉得沟通当然是需要的，但是批判还是要批判的，不会因此就说以后都不批判了，不可能的。那去参加的话，会要求国民党公开吗？我片面或是希望国民党公开了希望公开了全程公开还是片面？最好能够全程公开嘛。我好像有看人家说不应该用直播的方式，这是什么时代了嘛？现在媒体这么发达，这个直播主这么多，网红这么多，各种方式都可以批评哪有说只有关起门来批评的？这是什么时代了？我是觉得这个既然他们要我去了我也会跟他们建议的很多事情不是关起门来就能够解决的，很多事情要开大门走大路才能解决的。我们现在的制度叫做替死鬼制就行政院长、行政院的官员其实是替死鬼，替谁死呢？替总统死。这次修宪的版本主要就是三大重点。第一大重点就是我们要落实内阁制，所以政务官应该由立法委员来担任。那么第二大的重点就是恢复阁揆同意权。第三个，立委人数要增加。现在的这个制度我们大家都知道，权责不相符，而且道地等于帝制一样，等于皇帝制总统说了算。他说了什么事，然后在立法院透过他的一个多数暴力，就这样推过去、碾过去，所以清清楚楚看得到目前的宪政体制有很大的缺失。很遗憾的看到民进党的修宪小组前几天成立的时候，针对这个这么重要的体制置而不谈，只有谈18岁，只有谈废考迁，我们觉得非常不以为然。所以今天我们请这个赵少康先生，他的整个的构想，还有他过去有一段的历史向各位来报告，请。我们现在的制度叫做替死鬼制就行政院长、行政院的官员其实是替死鬼，替谁死呢？替总统死。那大家在立法院跑这么久蔡英文当总统已经5年了嘛，有没有到过立法院一次？有没有来跟大家做国情咨文的报告？有没有说他的愿景？有没有人可以问责？他向谁负责？通通没有。民进党早先是一直推动内阁制的，他的国师李鸿禧也是赞成来个贼都是内阁制那为什么拿到权力都不要了呢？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机会了我很诚恳的劝告蔡英文总统，他反正是第2任了嘛，他也不可能再连任了嘛。那利用这个机会，把政治体制彻底的改革，对台湾是好的。今天跟党主席完全无关了跟党主席选举完全无关。那实际上好像国民党中常会也没有打算修改细则嘛那我也没有打算去拜托中常委嘛所以我想我能够参选的几率大概很低吧。国民党这个中常会算什么中常会嘛？它代表多少民意？它有多少民意？里面当然有些有了郑正乾沈智慧是选过，这我知道，但是很多也都是不知道怎么跑出来的对不对？然后他们要决定国民党的竞选规则，很多人就跟我讲说：“哎呀，赵少康你要选党主席，你要跟他们拜托一个去看他们去拜托他们我干嘛要拜托他们？我干嘛要拜托他？如果我当党主席国民党这个中常会应该取消的啦，应该要重新改造
这怎么能代表国民党的什么党意呢？